小菊的故事这2天也是获得了很多关注，大家呢也会有很多的疑问，这个视频呢就在这里统一回复大家。首先最重要的肯定是他的眼睛的问题，医生说是双眼遭到伤害，长时间没有得到治疗感染，检查结果是右眼无视力，左眼内部结构有损伤，左眼眼角膜正中间有个结痂，现在需要涂药修复眼角膜，如果不起作用呢，就需要手术打磨掉才能看得清。现在由于结痂挡住了正前方的光线，他是看不清的。好人一生平安啊！谢谢大家的祝福，也祝大家平平安安的，工作顺利，家庭幸福，身体健康，永远都自由。希望以后我们都有好果子吃。还有很多评论和弹幕问视频中出现的手机型号，甚至有个老哥居然从 B 站追到了抖音，是用的小米14啊。这个谢谢各位大哥，敬礼。这条必须单独给你一个画面，好哥们儿。但是这个表情我不喜欢啊，我给你挡住。背景音乐很好听，对吧？背景音乐是顾里儿姐姐的宝贝，非常的好听，推荐大家都去听。投币键了，可以投啊，可以投的，我给你们搬过来了。我真有，不开玩笑。我也给你们磕一个。驱虫没有，已经去了2次了。怀孕了没怀孕是公猫，已经绝育了。猫砂盆太小了，已经换大的了。什么？碗真的到了吗？好多人这样说。以前就有人说过，我问了那个卖家呢，他说就是这样翻的，因为你看它上面是斜的嘛，斜的，然后这样猫咪蹲到这边，它就不会蹭的一下巴都是，然后这边就要高一点，然后它往前面拱的时候呢，猫粮就不会顶出去。然后还有它下面，你看，它下面有那个模具的这个洞洞，还有什么乱七八糟的商标这些，所以我觉得这一面应该是底下，我也不知道。然后我一直用的是这一面，这一面很光滑嘛，你看。我的天哪，抖音居然也能发红包，谢谢你们的善心。红包和捐款呢，我是不收的哈。小菊的情况已经稳定下来了，把这一份爱留给其他更需要帮助的小动物吧。小菊能有今天，也多亏了小红薯姨姨们的支持，再次向他们表示感谢，也感谢在座的各位。